怎么连连公主啊？怎么今天有空来？不是，你让我下来。老四，跟你讲多少遍了，别用脸探草丛，非不听。你看看我。这塔下多安全呢，看到没？他们五个人都不敢越我。这不可能！老四老五，上路什么情况？三哥，上路五个连连公主，上天根本下不来呀！孟皇，三哥已成光系，话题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尔等，且看我怎么制裁！压过飞机，天地不仁，大道无光，君贵误入光明，谁甩你钱？我也再开天门，不等，可愿追随黑暗？啥意思啊？他的意思是说，光线正面打不过，问我们要不要变成暗线跟他们一起偷打。那你们怎么回答的？你觉得呢？大哥，这暗信霸体加移速根本抓不住啊，高丽已经被全偷了。此等对抗方式当属卑劣行径，我连氏一族不屑固执。那我等雷元阵型，居然是传说中的雷云阵型。相传老连家的雷云阵型素有固若金汤之名，可抵挡万波攻城之势。三弟，你率领奉子营100精锐铁骑前去试探一二。三弟领命。大哥，这雷云阵型，奉子营100铁骑全部战死。早就听闻李良铁骑战无不胜，今日一见也不过如此。大哥口出狂言，你就不怕我李良35万铁骑马踏你这连地城？马踏连地城，不是连某扯过五方水晶，如若能触之一下，称如跌乎？啥意思？谁翻译一下？不是我连坡吹牛逼，我们的水晶你能摸着一下，我管你叫爸爸的。好，李良军何在？全军突击！大哥，是时候了，动手！说了摸不到，你就是摸不到！我操！